看这个杆，这个弓形，哎呦，哎呦我去！你看，大家看，都掉了一个鞋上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店老表。老表呢在河边那里钓鱼，咱们现在过去看一下他钓了多少了。晚上再搞点黄豆，焖点鱼仔来吃。哇，今天的太阳好大，估计有35、6度。就在前面那里。哎，这条河水好像涨了一点。钓，到没到？来看一下，这河里头的，我呢，可以呀，非洲蟹。这个环境还是不错的，这片水域也宽。可惜了，刚才那个浮漂都沉了，没有打到。这条好大啊！这条，非洲蟹。上货。罗非一条。我刚刚回去挖了点蚯蚓，带了鱼竿过来，我也去钓一下看。2个人钓，快一点，吃饭吃少一点。杆子咱们已经放下去了，没有浮漂，直接就这样钓了。我们是用蚯蚓钓，中了，兄弟们！看到没有？盖可以，大2次可以吧？老表看到我们马上上鱼，他也换蚯蚓了，他是亚葱冷哎。你看，我说的没错，你看，马上上鱼。哦呦，上鱼快，蚯蚓就是上鱼快。我的都没动静。哎呦，看这个杆，这个弓形，哎呦，我去！你看，大家看，都掉了一个鞋上来，怎么搞？哎呦，难怪这么重。人家钓鱼，你钓张水鞋上来，除了鱼钓不到，什么都钓得到。我以为是什么大货，再来。哎呦，看看这次钓的什么？哦呦，这次钓的树枝啊！真的是钓鱼人，鱼除了鱼钓不到，其他什么都能钓得到。真的是服了。看树枝，我说那么重，原来是这个大货。收了吗？收了。有搞啊！咱们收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今天的收获。哦，够一叠了。
刚才在河边钓了不够，然后回到鱼塘又补了一点。真是香啊！晚安。